那个啥。对，这熊猫有点大。各位游客，请不要堵在门口，往前面走，前面也可以拍到。拍照的游客往前靠，把通道留出来。各位游客，请往前靠，前面有位置，不要把通道堵着。游客，请往前面走，前面也可以拍照。熊猫拍的，看呀，还看得下来。是啊，哇，它这挺大呀，对吧？哦，哎呀，太可爱了。啊，我可爱。很吓人吗？挺样的。拍好照的各位游客，请往里走。跟那里下，哎，要下来，要下来。对吧？来哟！我比那个。